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台北市长柯文哲2014年选举时的总干事姚立明今天在政论节目爆料，当时他查核账款离开时只支出了不到6000万，结果选后花费暴增，柯文哲还拜托他帮忙，他一看账才发现有许多不可思议无法解释的支出。姚立明在今晚播出的政论节目政知道了，表示2014年选战科的账是他来查核的，他对外开了2次财务记者会说明财务公开，选后又开了1次，总共3次记者会，关账时他忘了具体数字，但约只支出了5700万、5800万，不到6000万，收入将近1亿。9月中开第一次记者会，由于11月底投票，11月第二个礼拜开第二次记者会关账，他当时在记者会上还呼吁外界不要再捐，因为收入大于竞选支出，但之后账户还是陆陆续续进了一些钱。姚立明表示，到了选后一个多月，由于要报监察院财产申报，柯文哲因此找他到办公室，表示花太多了，一听才知道柯花了1亿3000多万，让他吓一大跳，因为他离开的时候才花不到6000万，那换句话说扣掉5700万，多花了8000万。姚立明称，柯文哲拜托他帮忙开记者会说明，我怎么帮你说，我当时负责任说明收入多少，拿出多少，我负责任，然后我就关账，然后把他账全部丢给你，柯认为要看账才能说明。姚立明表示，结果他后来一看账，发现许多不可思议无法解释的支出，他举例像是收据上就写了文宣金额写500万，收据就是那种杂货店买来的免用统一发票收据，而他看到的类似单据就有4、5张之多，我看了一张，又看另外一张，又看到另外一张，我算一算光这样就去掉了2-3千万。姚立明表示，之后他就有开记者会说花掉了，单据都会报监察院，监察院应该有这些单据。